咳嗽万能方，无论寒咳还是热咳，一方季节，不让咳嗽继续伤肺。大家好，我是贾医生。我们中医讲，初咳在肺，久咳在肾。那感冒发烧呢，我们都不怕，就怕什么呢？感冒后留下的咳嗽尾巴。因为咳嗽时间长了，肺气不降，肾也不纳气，就不只是咳，还会有喘。那喘的严重呢，治起来就困难，还可能会发展成哮喘。因此，如果说遇到咳嗽，我们就要尽快止咳。但从古至今呢，止咳的方子有很多，但大家都说不见效。那这是为什么呢？这其实是因为咳嗽分寒咳、热咳，还有外感和内伤引起的。可那面对这么多种咳嗽，很多人都难以辩证止咳。贾医生就给大家分享一个咳嗽的万能方，能治诸般咳嗽，无需辨寒热。还有呢，内伤外感，一方季节，不让咳嗽继续伤肺，就是止嗽散，由简单的7味药组成，桔梗和甘草2味药组成桔梗甘草汤，可宣通肺气，泻火散寒，精进解表祛风药，就是无论风寒还是风热都可以用它去除。第三，白钱可以降肺气，肺气不降，上逆就会导致咳嗽、流鼻涕、打喷嚏。那白钱不但可以把肺气降，而且它一路向下，带动肺中邪气和痰浊下移到大小肠，通过二便排出去。百部可以润肺下气止咳，因此无论寒咳、热咳都可用它。而且百部是治疗百日咳的专药，那100天的咳嗽都用它，久咳更是离不开它。紫菀苦温下气，也是治疗咳喘的能手，可以直击病根，无论寒热气结、咳逆上气皆可消。陈皮降气止逆，消痰导滞。甘草补三焦元气，散表寒气，还能调和助药解百毒。